ZE 遥控直升机是一款 2.4G 4通道单旋翼直升机，偏室内飞行的小型遥控直升机，机身外观等比例还原贝尔206直升机，机身材质采用韧性 ABS 工程塑料，抗摔又耐撞。ZE 直升机机身长27厘米，起飞重量约70克，使用3.7伏550毫安时锂电池，搭配双通芯杯电机，飞行时间13至14分钟，飞行范围约80米。ZE 直升机配有6轴陀螺仪、气压定高、一键起降、室内光流定位、辅助悬停等功能。ZE 直升机特点：质量轻，不抗风，户外飞行请选择在无风或者微风环境下进行，并将速度档切换至2档3档，一般在2级风以下比